我简单的这个回应一下啊，刚刚校长、市长都有在提，那货运大概是我们的本业啊。刚刚在简报里面也有讲，我们大概码头继续会去竞争改造，引进新的机具设备，效率让它更提升。这个我们是一定会做的，因为基隆港在基隆市区一半以上的就业大概跟港口都有关。哦，这个市场我们也跟台北港坦白讲，我私底下也在竞争啊，有些航线都尽量把它留在基隆。那第二个，回到刚刚委员所讲的这个蓝带啊，那我们这边大概我刚刚也有报告啊，我们希望目前在基隆港游港的游客越来越多啊，我们想要啊结合在地的这个旅游，所以我们有规划一个路线，是不是可以在我们的塔台这边上岸，然后让它到和平岛公园，然后继续到海科馆，甚至我们可以跟吴馆长啊来卖套票哦，你买了这个船哦。这个有几百块钱，那海科馆大家一起啊提供优惠啊，一起来合作。那第二个，我也在拜托蔡署长，我们非常老的朋友，过去有很多的合作机构都非常成功。我们看可不可能啊？因为岸上可能啊，这个道路比较窄一点，我们可不可能这个船啊，一个船80个旅客，游港完了以后就一直把它送到海科馆探索馆下面上岸，2分钟就进入探索馆。这个部分我在想，我们也愿意哈，跟渔会大家来讨论看看。那署长是跟我一个功课说，你这样做对渔业有什么贡献？我要回去想一想。